打開機門，開啟電源，水箱加入水，咖啡儲存盒加入咖啡豆，將功能選擇旋鈕，順時針轉動2下，再用選擇旋鈕揀選所需飲品，將杯放喺咖啡出口下方，按箭嘴符號，使用選擇旋鈕設置咖啡份量，再按箭嘴設置咖啡濃度，再按箭嘴設置咖啡溫度，按剔好確定設置，再按開始啟動。顯示屏會用圖像顯示咖啡沖調時嘅份量。咖啡沖泡完成。你可以同時沖泡2杯咖啡，將2隻杯放喺咖啡出口下方，選擇飲品。如有需要，可再設定份量、濃度或者溫度，按2:2份符號，再按開始啟動。所選擇嘅飲品開始沖泡並流入杯中。咖啡將分2階段沖泡，請等待沖泡程序完全結束。咖啡沖泡完成，可以享用。